2022香港小姐竞选总决赛举行在即，各界对港姐赛事的关注度越来越高。昨日在监警会议上，有委员突然点名狠批香港小姐，该委员将矛头指向港姐比赛入边的泳装环节，直斥个个小报到不得了。他又向 TVB 提出质疑，话答问题使唔使要在冷气房里面对住智慧嗰啲咁样，擘大眼望到实，点解要着衫点识答问题？言辞相当激烈，事件随即引发大批网民的关注和议论。今日 TVB 就今次监警会委员的相关言论作出回应，由无线企业传讯部发声明表示强烈谴责。声明中强调 ，TVB 所播出的电视内容严格遵守相关规管和合乎指引，并且指责在公众场合以委员身份发表此等言论，不单止是误导大众的不负责任行为，更加是对参加香港小姐竞选的女士构成不尊重及恶意污蔑。在声明内容的最后，无线电视再次重申，对于所有针对性至不实指控及恶意揣测，本台必定保留一切法律追究权利。